警方哦在那古山山路呢发现一部电动脚踏车摇晃经我们南厂用电脑查询后该名了男子因为酒驾被判7个月执行未到案所以被通缉因为全身又是有酒气经我们带回酒测酒测值0.92也超标本次又是因酒驾骑乘电动车全案我们会以公共危险移送地检署归案。